中国武术讲究一张一弛，在对外传播的过程中，武术和中医、舞蹈、书法如何进行巧妙融合？即将播出《武林外传》第七集《文武之道》。东吴凶猛，我身强体健，造化自然，修大道之源，蒹葭离弊，开疆扩土，一剑独秀，妙舞惊动四方。东都万里沧海，一十三天齐争天，一武之功闻道心远，武者无疆，我真者无敌，东方西界还是有钱有权。精武英雄梦龙过江，江湖闯荡把功夫梦圆，侠之大者文武之道，一武西先天人合一，中华瑰宝穿越万年，传人发扬武林外传。中国传统武术起于易，成于医，富于兵，而扬于义。春秋时期，射和御是六艺教学中最重要的两个军事技能。传统武术与文化艺术不断交织碰撞，激发出文道和武道，文治和武治。文以平心，武以观德，文以治国，武以安邦，文武之道相融共济，共同支撑起中华民族兴盛的天空。今天在对外传播的过程中，中国武术以其特有的博大精深和宽广的包容性，承载着中医、书法、绘画等中国传统文化中最重要的文化因子，在全世界掀起了一波又一波的传播热潮。初秋的巴黎，温暖适宜，天气干爽，塞纳河南岸游人如织。2017年9月13日，对法国来说是个重要的日子。几个小时后，巴黎申办2024年夏季奥运会能否成功，答案即将揭晓。所有法国人心中都绷着一根弦。作为现代奥运的创始国，巴黎曾在1900年和1924年两度举办过奥运会，此后多次申奥均未成功。因此，巴黎是否能够时隔整整100年赢得2024年奥运主办权，对法国意义重大。一如既往，这个时候的蒹葭君在塞纳河南岸战神广场的草坪上打着太极，气定神闲。其实平静的表面下，他也在期盼这次巴黎申奥的成功。只有这样，他掩藏心底多年的梦想才能花开绚烂。蒹葭君，武术七段，法国中华传统文化学院院长。1990年，他以中西医兼修的访问学者身份，从中国来到法国巴黎布鲁塞斯医院进行心血管病的深造，之后留在法国传授医学和武道。选择在埃菲尔铁塔下晨练，不仅是家距离此地不远，更重要的是
钱柳军希望通过自己在巴黎标志性的经典打太极，能让古老的中国功夫为法国人熟知。舒缓的训练后，钱柳军正式开始了一天紧张的授课。他在巴黎开办了一个占地面积200平方米的中华传统文化学院，武术是学院的核心课程。钱柳军的学生中有不少来自巴黎以外的地区，他们常常背着行李赶来上课。根据巴黎大中华文化体育中心的法国巴黎精武会提供的统计，目前学习中国功夫的法国学员总共约有3.8万人，他们分布在法国各地，其中以巴黎最多。如果2024年奥运会花落法国，对钱柳军等一批武林人士来说将是莫大的鼓舞，因为他们合力谋划的大动作才能够借船出海。今晚钱柳军特意吩咐家人煮了中国饺子，期盼喜事的来临。晚饭时分，老朋友罗瑞如约而至，大家焦急等待着最终的结果。罗瑞是钱柳军的好朋友，他既是政府官员，也是法国中国武术总会会长，是中国改革开放后第一批接触中国武术的外国人之一。从20世纪80年代开始习练正宗的少林拳算起，罗瑞与中国武术已经有了快40年的不解之缘。因为对中国武术的热爱，他不仅在巴黎办班教徒，坚持传授中国传统武术，还与一批中国武术家相识相知，结下深厚友谊。The host city of the games of the 33rd Olympiad 2024. 电视直播，万众瞩目，紧张的时刻到了。Paris 24, Los Angeles 28.最终，巴黎击败罗马、洛杉矶和布达佩斯，获得奥运会的主办权，巴黎沸腾了。很多年前，钱柳军就和罗瑞开始策划，让中国武术成为法国奥运会参赛项目，这是他们两个人一直坚持的梦想。现在，法国申奥成功，正是天时地利。短暂兴奋之后，两个中年人又冷静下来，甚至显得有些忧心忡忡。钱柳军和罗瑞深切地意识到，眼下有个问题非常棘手。目前，空手道已经被确认在2024年巴黎奥运会上参赛。而法国中国武术协会身处空手道联合会旗下，根据奥运会的规则，在同一个联合会的框架下不能有两个奥运会参赛项目，这意味着中国武术想要参加奥运会就只有独立于空手道联合会，而自主成立武术联合会才行。于是他们连夜联系了武协成员，明日召开紧急会议。巴黎孟西尼街15号，武术协会办公地。这个协会大部分会员是法国人，钱柳军占一个席位。今天，会员们要讨论的是关于法国中国武术委员会从法国空手道联合会脱离出来的议案。
法国是一个非常重视民间体育活动的国家，目前民间已有几百个教授中国武术、气功和太极拳的协会，分别注册在法国空手道联合会和大众体育联合会名下，归法国体育部领导。简柳军和罗瑞都心知肚明，要想从空手道联合会中脱离出来，恐怕比法国成功申办奥运还艰难。会员保罗一针见血地指出武术协会在法国处于被动局面的原因。National, il y a des histoires depuis longtemps entre la culture japonaise et la culture chinoise qui n'arrangent pas les choses. 由于历史原因，日本空手道在法国传播甚广。中国武术进入法国之后，由于很多法国人对两者的区别认识模糊，中国武术一直处于尴尬地位。尽管困难重重，简柳军和罗瑞并不想轻言放弃，毕竟武术如果能进入奥运会，将是最好的传播，他们必须牢牢抓住这个契机。看着大家宣布独立的态度一致而坚定，简柳军稍微松下一口气来。中国武术进入奥运会是中国人盼望已久也争取许久的事情，看着眼前这些法国人在为中国武术争取机会，简柳军虽然外表平静，却已经热在心头。 Nos amis chinois disent que le wushu est un trésor de la nation chinoise. J'ajoute que maintenant il fait la richesse du monde entier et la richesse culturelle du monde entier, et la France sera un ami et un allié pour développer le wushu dans son pays naturellement et aussi au niveau mondial et particulièrement pour les Jeux Olympiques. Donc la France et la Chine seront unies pour cela. 如今武术在欧洲已经拥有广泛的群众基础，据德国一家电视台报道称，学习中国功夫的欧洲学员有数百万人，他们主要学习太极、气功。而在法国，巴黎精武会提供的数据显示，目前学习中国功夫的法国学员已有38000人，他们分布在法国各地。中国人历来讲究一张一弛，文武之道，办成一件事需要合理安排部署和节奏。眼下距离2024年夏季奥运会在巴黎的举办还有几年时间，简柳军明白，只要拼尽全力掌握好时机去争取，任何情况都有可能在未来发生。武术进奥运会还需要复杂的操作流程，简柳军很清楚，这件事情的促成需要更多外籍人士的热情参与。相对有他们自己的人呢，就相对容易得多。所以你要在法国推广中国武术，你光靠中国人也不行，必须要有他的法国的热心人士去推广。在法国，简柳军通过中医推广认识了许多医疗界、教育界人士，巴黎第六大学肾科主任保梅洛教授就是其中之一。随着与简柳军的深入交往，保梅洛教授对中国的武术有了浓厚的兴趣，他将太极纳入医学院的教学内容，成为大学课程，可以说法国首创。中国传统武术理成于医，意思是说武术理论在医疗保健学科中获得滋养，全医相融，一功两用。民间武术界自古以来就有武医同道的传统，武学大师多数掌握人体经络穴位及人体解剖等医学知识，他们在练武交手的实战中
总结出了一整套中医骨伤科学的治疗与诊疗方法，二者互为因果，互为促进。医武兼修之人，最早可上溯到东汉名医华佗，他创立了中华武术的鼻祖五禽戏。唐代药王孙思邈，民间盛传亦精通武术，曾运功以一指点穴法治愈大将尉迟敬德的肩痹风。我们中医历来呢，对武术是很重视的，啊，华佗说过一句话：“动则血脉流通，骨气得消。”啊，什么意思呢？就是一个人能够运动的话，血脉就流通了，骨气就是我们身体里边那个水谷啊，就是吃下去的东西就可以消化。深谙中国文化的简柳君，从小就将武医两种技艺融合在一起学习，并且将其付诸实践。在巴黎，简柳君开设了四个中医学习班，学生已达600多人，这样的规模在整个欧洲并不多见。Ça, ça sent là, oui, mais c'est bizarre, j'ai jamais vu ça, putain.罗瑞相信中医，他常找简柳君号脉，但并不是所有的法国人都像罗瑞一样信任中医。在法国，这个政府不允许中药这个随便进来的情况下，那你就没办法这个大力开展用中药。那但是我们中医有很多手方法呀，中药只是其中一个，那还有针灸呢，推拿呢，饮食疗法呢。啊，还有很多这种，还有这个，中医的体育疗法呢，啊，所以我就想，我们就要从这方面去，着手，就是这时候就是我们的长处。在简柳君的中医学习班里，会定期展开理论考试。这种严格严谨的教学方式，不仅提高了教学质量，也使学员们不敢放松学习。有效地提高了成绩。暑假，简柳君决定带着他的法国学员们回到中国，亲身经历五医合一的文化氛围。广州中医药大学，简柳君的母校，这是法国学员们学习深造的第一站。离中手，法国人治病的时候也经常用他的治疗方法。这次出行，6位法国学员，个个背景都不简单。米歇尔女士是法国卫生部官员，几年前她被慢性病困扰，不得已求助简柳君。通过习练大成拳，并结合中医疗法，病情大为好转。这让他对中医充满了好奇。李主江毕业于广州中医药大学，是广州西关正骨医院研究室主任，也是蔡李佛拳的习练者。他结合自身体验，给米歇尔和其他学员讲解了中医与武术的关系。学了这些武术以后呢，就我就觉得我们做起就是正骨啊，我们做起手法理伤手法的时候呢，就比较灵活了，啊，就是就觉得那个气啊动作啊就协调做起来。几天的时间里，简柳君带着学员在医院和武馆之间穿梭学习，这也让法国学生对中医和武术有了更深入的了解。像米歇尔一样，他们很自然地会把自己此行对中国文化的理解带回法国，在各领域渗透传播，这些都有可能会在点滴间促进和推动中国武术在巴黎的发展。
此刻在巴黎，舞协会员保罗夫妇也正忙于为舞协独立而奔走相告。保罗夫妇创办了一本武术杂志，他们希望通过这个宣传阵地，为中国武术进入奥运会呐喊助威。Oui, c'était fait par. Un mythe ici. Je vais pouvoir le faire. 保罗热爱中国武术，常年研习武术。妻子伊玛努是一位舞蹈家，夫妻俩一直努力把中国武术和西方舞蹈结合起来，最终创立出一种新的健身项目——武道。On a décidé avec Imanou d'oser créer quelque chose qui puisse rassembler tout ça et nous convenir, nous, en faisant le pari sur l'avenir, qui est que si nous on ressent ça, il doit bien y en avoir d'autres et qui vont trouver écho et venir à nous quand on aura créé ça, et c'est ce qui s'est passé. Voilà, ou l'inverse. Hein. On va aller plus vite. Oh. Ici. Wu shu 讲究调息行气和意念活动，从而调节体内环境的平衡，调养气血，改善人体机能，对健体强身十分有益。而武道放大了呼吸，使之成为一种标志和特色。保罗的妻子将它称为波形的呼唤。尽管外界对武道评价不一，但是保罗夫妇坚信，他们正在创造一种新的体育运动和新的生活模式。他们也认为，中国武术需要更好地适应法国的生活环境和现代节奏。Pour répondre à la question, c'est vraiment faut que je remonte un petit peu dans le temps.Et de me souvenir de la première fois que je suis montée sur le plancher pour faire ma première représentation de Wutao, où j'étais seule et avec Paul. Et c'était aux Journées nationales de Qigong et il y avait le docteur Jian. Donc ça remonte à très loin et j'étais assez jeune. Donc voilà. Et donc ce que les gens éprouvaient, c'était ce qui m'a vraiment beaucoup touchée, c'est que ça.Les gens étaient émus et pleuraient. 实际上，如武道这样，武术与舞蹈的结合，中国自古就有之。为了适应战争的需要，进行战斗的演习和操练，原始人群中很早就萌生了武舞。哎，导致武术出现了一个，你叫它武舞也好，叫它武术也好，武术。舞蹈也好，导致中国文化，我认为中国民族中国文化又为世界贡献了一个，为世界艺术世界舞蹈做出了一个特殊的贡献，就是武术舞蹈别的民族都没有，我们不仅有，非常发达。商周以后，舞舞具有了一定情节，着重表现人物的思想感情，而武术套路的演练则重在表现武术的技击技巧。武术不是孤立存在的，它是中国传统文化的一份子，和其他学科息息相关，融合共通。艺术跟技术是有相关的，但它活动领域那个主体是不一样的。庖丁解牛，它明明是技术，但它也可以很高的美感。古老的武术
与文化相结合，在各种游艺活动中得到发扬，产生了武术文化及武道，这便产生了武术扬于艺的说法。公孙大娘，唐宫第一武人，善舞剑气，舞姿惊动天下。草圣张旭，诗圣杜甫，画圣吴道子，通过观赏公孙大娘舞剑，体会其中之道，一段剑舞成就三圣之道，令人向往不已。而在更深一层含义上讲，书法有虚实、轻重、疏密、浓淡的表达，武术也是一样，有缓急、轻重、进退、攻防、虚实。中国人通过书法、武术，将矛盾完美的和谐统一，这是中国文化的哲学表达。画画，看风骨。梅墨生，著名画家，又是吴氏太极拳传人。打太极的时候，梅墨生像在画画，画画的时候，他又像在打太极。起笔潇洒，落笔稳健，充满了太极的力道。宋代的书家米芾说，欲左先右，欲下先上，这是大书法家说的，是吧？那太极拳呢，也是，是吧？我欲往前进，我要往后退，我要进攻你，先要往后含蓄一下蓄力。在巴黎，简柳军创办的法国中华传统文化学院里开办有书法课，他与书法家王其才合作，将太极贯穿其中。练字和练拳一样，动一发而牵全身，都是考验人意志和品格的技术。中国人认为文武之道一张一弛，其中的文武最初指的是周文王和周武王，张弛有度，宽严相结合，则是文王武王治理国家的方法。现在文武之道用来比喻生活的松紧和工作的劳逸要合理安排，而运用到书法和武术上也同样需要张弛有度。练太极拳样要把这个手啊，这跟身体连起来，写字不是手写字，它是用身子去走，这个跟我们练拳是完全是一个道理。动作只是外在形式，而建立于精神层面之上的思考和引领，才是中国武术不断探索的最高境界。实际上，简柳军创办的法国中华传统文化学院是一个融合了各种中国文化形式的传播平台。在这所学院，武术与中医、书法、文学等课程相辅相成，他们共同的根都来源于中国五千年的文明集成。阴阳五行是中国传统文化中的重要思想，阴阳思维也是中国人的基本思维模式。简柳军在布置教室的时候，特意请人在地毯上放置了一块太极图。重要的根子还就是阴阳学说，还就是道，道就是易经这个阴阳图啊，八卦这个易经，这就是我们的根的核心理论。阴与阳是一对古老的概念，相互补充，有对立抗争，它们象征着暗与明，女与男，弱与强。周易系辞记载，亦有太极，是生两仪。中国武术的萌芽与易经密切相关，一切的奥妙都在于易，就是变化，充满了辩证的法则。
这种阴阳转换、法无常规的思想，贯穿整个中华文明，也是传统武术的基本指导思想。所谓拳起于艺，说的正是武术的起源。攻守进退，动静开合，是吧？虚实刚柔，这些都是一个对立统一的概念。它所有操作技术和指导思想都是根据这两两相对来建构的。说起于意，就是讲它阴阳相对那个。阴阳能被明智的人所引导，在武术数千年的成长过程中，武术又陆续受到各种古代哲学的影响，因此不论推出去的手掌、踢出去的腿脚如何变换，都离不开中国哲学的思辨，这也让中国武术内涵深厚、博采众长。太极拳、中医、书法，我想绘画也一样，其他这个行业一样，都是相同，因为它的根都是中国文化。在让人想不到的地方，中国武术也与日常生活糅合在一起。中国宜兴陶艺世家出身的紫砂艺人范泽峰，正在制作一把特别的紫砂壶，他想把中国武术和传统的紫砂技艺相融合，他希望在壶上生动呈现禅武合一的形象，让品茶的人们更能体会动与静、平与物的奇思妙想。非常精巧，就做的好像是我们传统武术的咏春，在小范围内达到它的一种力量。范泽峰的壶即将敬窑烧制，他特地请来了舞龙舞狮助兴，诸多中国传统民俗同样脱胎于武术的身法步等套路，一腾一挪，一招一式，都与武术如出一辙。我觉得这个是我们中国古代从先秦以来就应该珍重的一种民族精神，中华民族文武并重嘛。文到笔，武到枪，中国人认为文武兼备、文武结合是最高层面的动静结合。所谓文武之道，一张一弛，文道表现了意志理念，武道表现了道义、道德、礼仪。深耕中国文化，习练中国武术，勤心健胆，文武并修，这成为简柳军和诸多武术仁人志士修身的坐标。如今越来越多的法国人在用自己的方式为中国武术进奥运而摇旗呐喊，简柳军由此获得了无穷的力量。心有所想，梦必有所成。今晚简柳军的目的地是巴黎闹市区的一家中餐馆，这是他和罗瑞、保罗的家庭聚会，更主要的是一起共度中国的节日中秋。在巴黎，简柳军已经形成了自己特有的朋友圈，他和一批志同道合的朋友责无旁贷地承担了中国武术和文化在法国的传播，这些中国文化的仰慕者也会矢志不渝地为中国武术在国际上争取更多的荣誉和机会。大家都是中国武术的爱好者、推广者，都是把自己的时间投进去，然后不求回报，在推广的中国武术，所以他们的精神我觉得也是非常的可敬可佩啊，都是一腔热血去推广中国武术。大本钟不停旋转，莱茵河日夜奔流。
一代代的中国武术家在海外的奋斗史，就是他们传播武术的传播史。简柳军也用自己的理论和实践告诉更多的人，中医、西医、东方、西方并不是矛盾的，彼此间有着太多的互融和互通。而文武之道、动静之法，则是中国武术再次带给世界的惊喜。动物凶猛，我身强体健，造化自然，修大道之源，坚家立壁，开疆扩土，一剑独秀，妙舞惊动四方。东渡万里沧海，又一世。